首相敦马哈蒂承认，现有的国会遴选委员会并没有实权，除非修改部分的宪法赋予他们合法的权利，否则现阶段任何政府机构的高官委任都是由首相自行决定。Yeah, but they cannot function legally yet. So at the moment, we go to the whole idea of making appointments. That is the prime minister decides.The others can give their views. 首相表示，他其实有意将高官委任的权利还给现有的国会遴选委员会，但是这必须修改部分宪法条文，并需要三分之二的多数议员通过。然而，目前执政党的议员人数不足，所以他唯有延续旧的委任方式，也就是一切的委任权在首相手里。马尔蒂补充，尽管如此，其他人还是可以向他提供意见。